哎，帅哥，方便问你几个问题吗？哦，好。想问一下你在佛山一个月房租多少啊？我没有房子，我自己的房子。大概多大呢290。你自己住吗？对。可以带我去看一下吗？不如可以吗？这什么意思啊？哦，这是欢迎的意思。喂，他好兴奋啊！小哥哥怎么称呼啊？叫我 Jason 就好了。这是你的宠物吗？对，家里还有几个猫。欢迎来到我的家。进门这里就是你家了吗？对，因为我家是2梯1库的，这个空间都是可以自己用的，把它布置成一个玄关2.0。里面这边呢就是鞋柜和换鞋凳的区域。进来吧。然后往这边走呢，就是哇，客厅。你确定这个房子是你一个人在住吗？对啊，这是你家猫猫啊，我家有好多个猫。Hello， 这个叫多米，这个最调皮捣蛋；这个叫来福，这个叫多金，这个叫双双。4只猫，1只机器狗。对，这一面墙是给他们设计的海景房，下面就是他们的一个吃饭喝水的区域，吃完饭就会从这里小进口入口咚咚咚咚咚咚咚，从这里进来，趴在这里看那个鱼。我感觉你们家一进门好干净啊！你们家杂物在哪里啊？因为我是一个人住嘛，所以东西我都藏在这些柜子里头啊，这些。哇，那里有个电箱和网箱，所以我就把它改成了一个小的8板库，收纳一些杂物啊之类的。猫砂、猫粮都是因为猫用的。平时下班呢，我就喜欢坐在这个地方。白天的时候呢，就是能看到外面的江景啊，还有 CBD， 还有晚霞。这个电视多少寸的呀？这个电视是100寸的。天哪，你这显得好渺小啊！这边是餐厅的区域，平时我一个人吃饭嘛，就在那里茶几那里边看电视边吃。这边就是小咖啡吧，早上的时候我一般会放一首歌，冲一杯咖啡，开启我的一天。阳光从这边照进来。这里就是餐边柜、模型柜和酒柜，开放式的厨房。像你一个人为什么要住这么大的房子啊？给他们啊，我家养了几只猫，它们都喜欢跑嘛，就给它换了个大房子。这个就是我的衣帽间，做了一个镜柜，然后增加这个空间的延伸感。我感觉你这个鞋子应该就不是拿来穿的吧？这些其实穿着不舒服。里面呢就是超大的一个浴室，12个平方左右。你这个浴室在香港是可以做成2个房子的。这边往里走的就是卧室。我一个人住，其实没有很多东西，所以现在比较空。然后我装了一个投影灯，晚上睡觉的时候就听点什么鬼故事啊之类的。鬼故事啊。然后这个地方呢是一个 L 型的那种飘窗，加了个飘窗垫，晚上啊在这里看看对面的夜景也是很舒服。超棒！像杰森，你这个窗台好看是好看，但是夏天的话会不会特别热啊？其实也还好，主要是我家里也养了猫嘛，所以我平时其实都不怎么开。养猫的话，是不是会经常掉毛，而且不通风，猫砂盆附近没有异味吗？之前我也有担心这个问题，我怕那个空气又闷又有味道，所以我装了一个卡萨帝自净新风风管机，不用担心它开不开窗，因为它是有那个 AI 新风净化功能，而且它有3种空气换气模式，除了新风还有内循环和排风，可以根据室内情况选择功能和模式。排风模式开启双效净化，闷味异味一键清理，空气秒变清新。内循环模式启动离子净化力，千万级离子团横扫细菌病毒，让室内每一口空气都干净可靠，20分钟就能把清新空气送到每一个角落。毛孩子随便跑也能让家人放心呼吸。然后我们就回到客厅来看另一边，这一边是一个很长的一个走廊，这里做了一排黑色的收纳柜，杂物啊那些乱七八糟的全都塞进去里面。这一边呢是一个过季的衣服的收纳区，这边是放一些我的滑雪板啊、潜水啊。最近深圳好像开了个新的滑雪场啊，对，还有没时间去呢？因为我家是没有阳台嘛，所以我在这里做了一个洗衣房，有洗衣机、烘干机。晾衣服的话，也可以在这边室内稍微晾一下。你自己一个人用得上这些东西吗？平时都是阿姨在用，所以你还请了阿姨？对，没有阿姨这么大的空间搞卫生搞不定啊。再带你看看我的快乐屋。哇哦，这应该是所有男人的梦想房间吧？这个是标配，朋友才是高配。这里配了2部电脑，对，朋友来的时候就可以一起开黑嘛。这边我给他放了2台这个海景房机箱，装饰啊都是我自己摆上去的。窗边这里还摆了个地层的投影幕布，平时玩 PS5啊很舒服。这边还可以躺着打手游睡觉。对，这还有个小零食柜。还想上班吗？并不想，但是还是得上。这一边呢，给朋友们留了一个小次卧，他们平时要过夜的话，就可以在这里睡。做你朋友也太幸福了嘛！一边打机，晚上还能住宿。其实这里还有个小套间，最后这里还有个小仓库，现在是用来放一些摄影器材啊之类的，暂时也不知道想做什么。你们觉得这个地方可以做成一个什么样的房子呢？你为什么会一个人养4只猫啊？其实我家那些猫都是朋友因为家里的原因养不了啊，都放到我这里来了，养着养着就变成我自己的。接着你们这个房子当时买的话花了多少钱？大概700多吧。那你当时设计加装修花了多少钱？大概60-70万左右吧。
才60-70万。对，这个房子是我自己设计，然后自己跟的嘛。这边又是佛山嘛，是建材中心，像我们这种从业人员的话，拿到的价格其实还是比较便宜实惠的。所以你自己是设计师，所以你自己设计了这套房子。对对，前后花了大概多长时间呢？大半年吧。你应该是不是会很享受这种装修的过程？享受是享受，跑工地的时候也是真的苦。有遇到什么坑吗？跟大家分享一下。整个屋子的格调还是差一点，所以我后面还是打算地板再改造一下。像现在就是 AI 也越来越成熟了，很多人就是说设计师有可能会被 AI 淘汰，你怎么会去看这个事情？风格这个东西嘛，其实是比较主观的，像艺术家一样，它是不可能被 AI 取代的嘛，这是人的优势的一个方面。像你平时工作之余的话，你有什么兴趣爱好吗？倒腾一下我的鱼缸啊，打打游戏之类的。会不会就是一旦放假就是不想出门了，因为家里面真的很好玩？会，也出不了远门，家里那么多小动物要照顾。接着你有什么梦想吗？环游世界到处旅游。带上猫猫吗？对，带上猫猫，开个大卡车。